创业家们，你是不是每次做重大决策都像在赌博？市场变化太快，总担心错失商机或踩到地雷，别再凭感觉了。今天我来教你如何让 AI 智能体变成你的预测水晶球，精准洞察市场趋势，做出每次都对的决策，让你的事业领先对手一大步。AI 智能体预测市场趋势，其实就是掌握数据，发现规律。它能帮你做到3件事：一、海量数据及时分析。想象一下 ，AI 能在1秒内分析数10万条新闻、社群讨论、行业报告，从中提炼出关键词和情感倾向。你再也不用被淹没在资讯海，而是直接获得浓缩后的精华情报。2、消费者行为模式预测 ，AI 智能体能追踪大量用户数据，分析他们的购买习惯、偏好变化，甚至搜寻行为。透过这些模式，它能预测产品的受欢迎度。下一个爆款趋势，让你提前布局，而不是跟风。3、竞品动态与风险警示。它会像个雷达，持续监控你的竞争对手，分析他们的行销策略、新品发布、用户反馈，并及时发出预警。当市场有任何风吹草动，你都能第一时间掌握，迅速调整策略。掌握 AI 智能体，你就能拥有预见未来的能力，让你的每一个商业决策都更有底气。想知道如何实际运用这些 AI 工具，成为市场的先行者吗？立即关注我，并留言趋势，我会分享更多 AI 决策工具清单和使用教学。